Tun.当世界处于毁灭的边缘，就是我大显身手的时候。不用剑。你挡住我成名的路了。哎呦，我补刀节奏乱了，我的补刀节奏有点乱掉了，不用推那么快了。对啊，其实完全没有必要现推的这么快。完了，我还好，我那个 Q 空了，其实挺致命的。是的，刚刚那个 Q 空了，其实没拉到人，七灵神前没触发啊。
还弄了一个，这么快。对啊，电机被抓了，但还回手套弄了一个，挺帅的。怎么样才能玩好 EZ 呀？多来看主播直播吧。啊，每天晚上都来虎牙211202看看主播直播吧。EZ 这个英雄是比较难玩的。好的，没点订阅的兄弟们可以点一下右上角的订阅，大家可以点一下订阅。A 不了，这波不能一上去打，他们是两级也不能一上去打，一级也不能一上去打，因为盲僧可能在，而且盲僧在的概率很大很大，他还没有刷到那个蓝 buff 啊，他这边还没 OK 漏了就可以往前压了。就下路这个速三抓下是非常常见的情况的，所以刚刚河道没有视野，我是不可能上去一他脸打他的。我强换血量了，要虐他们。哎，不用我交闪。来了下午。买小兵了，哇，你还有 K 头啊，我都要E过去了，一往无前。还有闪现，没死啊！对面交个闪现吗？
还以为他会考虑阿闪，我没蓝，我想蹭一个蓝 buff。哎，没有算好蓝量 ，Q 要90点了 ，Q 要40点 ，WQ 要那个90点蓝量，我刚刚只有80点了。为什么 ？bug 了吗？点了。